蘑菇山金平区塘内街道66岁的汤伯，到海边摘叶的时候，不慎划破腿部。回去来之后，隔日已出现了意识模糊、休克等症状，被紧急送到市第二人民医院。唔猜话唔知，猜末大家拢会惊着，汤伯竟然感染了海洋仓鼠弧菌，所幸尚未及时，最终保住了生命。一海洋仓鼠弧菌是咪解，做你爱怎要命呢？汤伯是正面水上创业者，计划个在伊到来不幸伊剥落去，第一左小腿皮裤破损，虽然感觉会疼，但并不同时。之后个同日，伊仍在往海边从事水上工作，所在再次撞着受伤的小腿。隔日，汤伯感觉左个肢体感明显加重，并出现嗜水症状。家属发现情况不对，就妹妹将伊送往市第二人民医院就诊。当时个小弟啊，陪我先生，靠你陪我先生时候就无注意，然后再继续落海去摘叶的时候呢，落半红的时候，搬这座海山边的时候就去撞了，撞了呢就等下来时候就发觉呾伊只脚好疼，无想到呾个感染力病菌啊，滴个呐，过来差不多是一点钟后就差不多等下先整，然后呢个叫做血液有滴个变色，有滴个呢乌乌个红红，是看到个。刚刚不灭伤口，刚刚开始很病，然后就马上叫来医院了。救援后，汤伯接受了急症抢救。当政威胁区的卫生多清楚伊的情况之后，也立即警惕起来。加上汤伯有皮肤破损后接触海水的病史，高度怀疑是仓鼠弧菌感染。那后面检查报告出来，确实也是证实了是创伤弧菌的感染。创伤弧菌是一种可怕的微生物。那像有相关报道称，如果48小时内没有得到治疗，它的病死率可以达到50%以上；如果72小时内都没有得到有效的治疗，那相关报道说它的病死率是趋近100%的。随后，汤伯转入 ICU 接受抢救治疗。受伤情形快捷卫生也为事件了左小腿皮肤及皮坏死组织切得清清楚。经过10个月的积极抢救，汤伯的病情逐渐好转，脱离了生命危险，并转交受伤者行区的生殖部治疗。交流近日，汤伯康复出院，避免了再次的风险。为表示感谢，汤伯家属花专门支持了农民金基，分别送办当前威吓区及受伤者行区的绘本难忘。这医院开了有40几只了吧，到这该出院了。卫生护士也非常尽力嘛，只不过但是卫生也比较用心嘅，比较关注自己病情，所以我把现在也恢复比较好。据介绍，仓鼠弧菌是直接生长到海洋内底嘅细菌，或漂浮到海水等，或呼吸到海虚、海虾、蚵等贝类、及海、鲸鱼等海洋生物体上，因此也叫海洋弧菌。仓鼠弧菌故是温室。感染多发到温暖区域，海潮区域尤其需要加强预防感染。沿海地区啊，难免家里都会吃海鲜。平时在家里处理海鲜的时候，像鱼虾蟹，一定要避免被扎伤。像这个穿橡胶手套就可以起到很好的防范作用。如果不慎还是被扎伤的话，第一时间一定要把这个毒血挤出来。有条件的话，还要用碘伏再消毒。然后在后面的每一天一定要严密的观察这个伤口，如果出现了身体不适以及感觉这个伤口的情况一直在恶化，那一定要到正规医院进行这个诊疗。卫生表示，仓鼠含有弧菌是直症条件性的病菌，感染陆地日常接触加自然海鲜，只要方法得当，无需过大忧。直播来电，庆幸仓鼠弧菌感染者大都二奥良好。不过，还有从业者及游客，还是要增强防护意识，做好防护工作，避免受伤。当皮肤有损伤的时候，卖触碰石块霉病，避免参考而直接石块霉病接触。我们皮肤出现了缺损、有伤口以后，一定要避免前往海边。无论你是去游泳还是去海边进行水产工作，海鲜类的食品，我们还是建议要煮熟再食用。超开车、超台、超机是一种极其危险的行为，结果引发交通事故。
近日，新创成都交警部门发布的一段交通事故视频中，这个搭卡车的资料都经过隧道弯道处的时候失控倒地，最终经抢救无效身亡。由于事发的时候，这个资料是手脚手机落搭卡车，这也是也好命引发争议。根据新创成都交警发布的视频，六月八号，这个资料搭卡车的时候，左手提手机扶车把。交直处下窗隧道入口的时候跳速行驶，并到隧道弯道处失控，卡车左右摇摆后倒地，致两次受伤，最终经院医抢救无效身亡。不少人看到视频之后，拢感觉非常痛心，也表示日常不能提手机骑车。拿东西的话可能会失去平衡，就是很容易摔倒。这个手机要放在包包里或者口袋里，不能拿在手里，这样子很危险呢、遇到拐弯的时候一不小心等一下就会摔倒了，有时候路不平也会嘛，手捏着手机的话就刹不了刹车，就有点危险。虽然各协各有关方面直接强调开车行路不能伸手机，但好多人却不以为意，认为骑车的时候自己的定位或者信息影响不大。殊不知，日常生活中，不少人因为装注意抬手机、耍手机，最终引发了事故，甚至付出了生命的代价。然而，惨痛的教训，好多人并无吸取。记者到双头事故发现，直属市民到骑电动车的时候，就经常单手扶车把，另外几只手则捡着手机。有创人甚至朝骑车、朝拍电话，或者抬手机，冲到好大街完全恐慌。那些骑手他们不也是边开就边拿那个刷那个手机嘛，挺多这种现象。那这种他就是对自己的生命也不负责，对别人的生命也不负责。看手机的时候遇到意外，他就是反应不过来嘛。道路交通安全法明确，骑行非机动车时不得抗议、碰护车辆，或者被其他车辆抗议，不得伸手离把或者手动提门。交警部门也提醒，骑车耍手机时单手把握方向，对车速控制、车格把握、驾驶方向、紧急制动等方面拢有影响，可用个引发交通事故。但是骑车耍手机，加强咱注意力控线，对路面情况甲周边环境的观察检查，直到误交紧急或者突发情况，结果造成交通事故。因此，市民到骑行、驾驶的时候，切记遵守交规，卖抬手机，卖分心，做到安全骑行、安全驾驶。开车还是要集中精神，然后不要一边玩手机，然后一边开。无论是骑什么车，都是要对自己负责，对他人负责嘛。还是要遵守一下交通规则，然后不要玩手机，就好好看路。有空乘黄杨丹到中央区公交亭东车村大中西行来，只等有人随意狂倒道盘，日道盘无得到及时清理，影响生活环境。希望官方面尽快把这些道盘给清理掉，恢复卫生整洁。据爆料的空乘介绍，行道的制度拉起堆放已久，直接无得到清理。日直属村民及临时租住的附近出现恶劣外地人，花技术将生活拉起宽多多之过，于是拉起堆积成山。生意放不坏，今年开始走的。是生活拉起，什么就个邻邻近的个居民就是多的。附近的空乘站已在有人在去清理拉起，但今年初开始就无推掉人清理。由于垃圾堆积时间久，环境变得脏乱，花滋生蚊虫，散发出极其难闻的气味，困扰着附近的空乘。清洁的纸，该味道非常臭，就惊上路，该环境太冻得太死臭。而此同时，垃圾还使行道边的一条排水沟被堵塞，造成落雨天排水不停，附近的空乘必须切水困扰。不过今年的洪水也过在，到了条排水沟，点么也塞个点堵塞，点切水。黄埔行道就被挂，垃圾都长时间重叠，占据空间，使行道变得愈狭隘，影响行人甲车辆通行。附近空乘就希望有关方面能够及时清理垃圾，也呼吁大家卖在山西搞垃圾。希望有关部门都推掉了来，咁样来清理啦。系居民这个正确嘅环境。最近以来，家育停街框设嘅活动备受关注。有个老师唔敢使用教育停街框，日本嘅政治而无安心。个别老师即使以体罚来推替教育停街，也未受诟病。有老师却有教育停街框呢，伊个边界又到底个？
近日，东港东央公布院就发布关于弘扬教育的精神，加强新时代教师节专业会教师队伍建设的意见，其中再次对教师的教育填改框予以明确，引发人们的关注和热议。有关教师教育填改的话题，近年来持续引热议，因为相关事件接连发生。今年八月，车道十岁男童遭托管班教师殴打一事就冲上热搜，涉事老师被行政拘留。今年五月，更当警校一名男教师自杀多名同学上台轮流拍一学生，事件曝光后，该教师被校方开除。自今年四月，贵阳一小学教师因学生无认真完成作业，因得到怎样不当评价，被警告处分。此出事件，直在引发人们对教师是否能行使教育填改框及如何行使等问题的思考。但他们面对的是整个班级非常多的孩子，所以这个惩罚权交还给老师之后的话呢，我觉得可能老师也是会更有压力的。这种惩罚呢，是那过大了，男囝学生无病自首的时候啊，伊就多等人个爱去滴个还责个。对此，八月十六号。东港东央国务院发布关于弘扬教育的精神，加强新时代教师节专业会教师队伍建设的意见。其中提出，如何教师教育填改框，支持教师积极管教，学校甲有关部门要依法保障教师履行教育职责，依法停止对教师的侮辱、诽谤、恶意查责等言行，构成犯罪的，依法追究刑事责任。对此，不少市民表示，应把停改框害本老师，这也代表了整个社会对教师专业的尊重。我个人是很鼓励的，很支持的，因为过去的这个十几年，就因为这个教师基于这个不能惩罚学生，处于很被动的地位，导致这个学生呢，现在是有些学生是目中对老师呢很不尊敬。所以这个惩罚学生也是有一定的这个制度来落实的，也是保护老师一种措施。你如果那是咱那无呢，一个男囝都唔听话，他又唔是咱许当时的情况下啊，而家直说听话啊，伊又生男囝，有啲嘅尴尬，我有认识个家己人落做错一点，也是应该也是对啊。但是主要是咱那老师就只好靠自己撬动。事实上，早到2022年开始实行的中小学教育停改规则期间，就明确规定了中小学教师可以实施的停改范围。文件第八条规定，教师在课堂教学日常管理中，对违规违纪惩罚较为轻微的学生，可以当场实施包括点名批评、责令背内道歉、做口头或者书面检讨，适当增加校外教学或者班级工业服务进步，直接课堂教学时间来界加薪来暂停、课后教导等教育停改。小学九年级、初中及高中阶段的学生违规违纪惩罚严重，或者影响学业，结果不超过一周的停课或者停课，要求家长到来进行教育管教，学校可以给予警告、严重警告、记过或者留校撤退等记录处分。对高中阶段学生，或可以给予开除或者的记录处分。对有严重不良教育学生，学校可以按照法定程序配合家长、有关部门，将其转入专门学校教育教地。文件法规定，教师在教育教学管理实施教育停改规定中，不得有欺打、称赞、辱骂或者以指示性、侮辱性言行侵犯学生身心健康、个人的尊严等行为。综合指出，形成中小学教师对学生身体上的停改框，被行定到正常行道内的滑稽、行直开来、甲抄写，做不可对学生进行殴打、辱骂。如果犯了错误啊，比如老师罚我抄个50遍啊、100遍什么的，不能体罚，就是不能，就是比如说这样子，就是不打学生那种就不行，然后其他的还可以。近年来，有“东华江母”之称的潮汕英国母频频出框，深受海内外朋友的喜欢。近日，马来西亚首届英国队柔佛潮州博弈会馆二星英国队到柔佛州首府新沙市成立，
发展行各有东华传统特色的汇聚项目，到马来西亚更好的推广和创新。到马来西亚新山世界如虎斗标，急速的锣鼓声响起，一群两山好汉闪亮登场，伊人挥动银钩腿，快速翻转卡壳，步伐扬长而立，呐喊声响彻四方。到山头渔火代表团结精神的马来西亚手机银钩队正式成立。第一次在马来西亚成立这个银钩队，所以非常的兴奋。目前是有23名队员，每个星期有2天的集训训练，就是练的套路，还有那个打法，还有阵法。今年是东国与马来西亚建交50周年，多年来华企华人是东北友谊与文化交流界有力亲历者、见证者、推动者，多项希望以东华文化界汇聚，到当地转会发展，不断壮大。2011年，如福州首府新沙市与汕头市签订两市地格会友好交流城市协议。2012年，汕头市派出大兴英国部表演队参加如福州界民俗文化活动，到当地掀起了对汕文化的热。12年前，我们这里的每农历正月21的罗佛古庙众神出巡，这里有108位的这个莺歌队来这里表演。正是这次民俗文化活动，让如福潮州不一回光，明显了成立莺歌队的生活。这个时候，郑凯峰话不出声。这名莺歌队来对街小事情，今年只有11岁，却已经是队伍的作家。今年5月，如福潮州不一回光组织6名青少年组成莺歌部考察团。高山岛学习电影演歌部，郑凯峰就是其中的一员。伊能到山头对着三支不同的演歌队学习，再转到马来西亚传授本其他队员。演歌舞，上次我去中国去汕头，去跟教练他们学，有的舞馆教我们乐器打鼓，有些是画脸谱的，还有教我们打锤的。此次英国队正式成立，郑凯峰的小小有点也紧张，而他以后激动，特别想要把学习的成果展示出来，也希望把英国部更好的传扬落去。紧张这次的演出，然后觉得很期待，可以给观众带来震撼的表演。透过这节目，现场小虎会专家、汕头电影学科英国队队长林黄武贺庆伟。作为一名竞争者，12年来，伊对着白情来到马来西亚乡音，感受到当地民情对英国部的热情。之后，伊不辞而别向海外英国队员、同乡姊妹汇聚期待。这次，伊又带队来到马来西亚调音，有了更深刻的印尼。新成立的如福潮州不一回光年轻英国队，甲交换界汕头电影后开英国队，同调响应，也将大家能团结了传统文化交流与创新的火花。这段跨越10多年的英国创新故事，也生动诠释了潮汕传统文化到海外传播与创新的活力。这一次呢，我作为传承人和接班人，接过我父亲的这个莺歌锤。来到马来西亚作为莺歌的文化交流演出，希望把咱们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潮阳莺歌舞传到国外，走向世界。东庆这个幼稚园的园长因为受了学生三个职业，积得6万元的租金了，唔但比上了违反驾驶行为准则的污点，还丢了这份工课。近日，这起劳动者意外疑心双方，判决幼稚园支付赔偿金。该话也警示社会，假使少了门对着地理，当然无硬肋骨咩？东庆市一幼稚园在红章行冒，因到假使在食，少了学生职业，记得来五座妖界就可能被幼稚园认定为违反教育部应发界严禁假使违规收受学生及家长来宾来检定行为的规定，并恶意开导，行冒不服起诉幼稚园，反而判决幼稚园败诉。方言认为，幸好小小的朱可拉记得比较衰，请示小朋友出去喜爱和尊敬日常上街，不宜定社会小小学生及家长来宾来见。但是，到双方背领袖调羹特性直地的情况下，幼稚园未给予改正机会，做自家改队劳动下单，明显不够信心，认定幼稚园的改队行为属于违法改队，应支付赔偿金。
三方更不可一心判决提起上诉，而审判一审了后，锐提了原判。为学子加私联再不治病，小小学生家长沉默。2018年修订改，当小学加私违反职业道德行为处理判罚明确，加私有缩小小小学生及家长沉默行为，因而加私违反职业道德处理。涉事幼稚园就是依据上述规定，对小小学生如何拉改行政，进行了开除改等级处理，但这些处理行政违背了执法职责的原则。这个拉改的如何拉，是师生之间的正常情感表达，老师拒绝可能会伤了脑筋的心，老师收下来却被认定为违反师德，这老师就变得里外面人。行政法院判决幼稚园支付赔偿金，但该行政失去工作，对职业发展有好大影响。这也提醒，当对教师违反教师行为准则行为进行调查认定的时候，要警惕零用金，更要有教育温度，不能机械认定。否则，不但会破坏正常的师生关系，让教育失去情感，更将伤害教师的职业荣誉感。到处理教师违反师德行为的举报投诉时，要警惕独立调查原则。听出当时驾驶的心病，保障当时驾驶的合法权利，人民动不动就上纲上线。只有这些才能够切实的保障驾驶的合法权利，真正弘扬师德。